接下来我们继续来看105年指考哈，这个第3个问题哈。那第3题呢稍微有一点小小的这个困难对大家来说了哈。那可能教授觉得说这是很基本很简单的问题了哈，所以要摆在第3题哈。那可是这里面等于是一个冷门的问题，所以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哈，你不能说老师我只要念重点就好了，对不对？因为考试还是有可能会考一些冷门的问题啊。来，他说如果要了解声波如何在金属中传播可以利用一个简化的右眼模型。好，把金属原子呢视为质量摄影的小球，好，与距离 d 呢排列成一直线，相连两个小球之间呢以弹力常数 k 的弹簧相连接。来，各位，这个 k 的弹簧目的就是为了模拟所谓的反多瓦力，好，借以模拟原子之间的作用力。好，会有点类似像碰撞弹簧波的传递。那在这个简化模型的这个假设下，那利用因次分析来判定，那这我们在这个能量的后面有提到过一个很小很小的主题叫做因次式。那因次式里面有一个作用呢，可以来判断一下说这个公式呢长相大致上会长相怎么样或者是用来检查一下它的因次对不对不过呢，这基本上就好像单位对不对的道理是一样只是这个问题稍微把它再把它搞得这个专有名词一点叫因次式、因次分析。那下面呢，何者可能是金属中的声数到底是这5个答案的哪一个呢如果要这样看的话，好像还不太好猜的来，同学，那我们就慢慢来这个题目呢没有办法说这个很快就把它做出来。那其实你除非就是把单位一个一个选项带去验算一下。来，我来问大家，速度的单位叫什么呢？速度的单位叫做公尺除以秒。好，所以呢，我们用中括号所以速度的因次式呢叫做长度的1次方，时间的负1次方。各位，速度呢叫距离除以时间，所以是长度的1次方时间的负1次方。好，但是你要注意的是，这里的 m 是什么呢？m 是公斤，是质量。好，所以呢，这个 m 呢中括号因此就是质量的1次方。来，接下来呢，这个 d 呢是距离所以这个 d 不是密度这个 d 是距离，所以这个 d 的话呢是长度的1次方。来，接下来麻烦的是这个叫弹力常数那根据这个所谓的虎克定律 F 等于 kx 所以 k 呢叫 F 除以 x， 所以就是牛顿除以公尺但是牛顿呢本身又可以写成 ma 所以公斤乘上每秒几公尺去除以公尺，那你验算一下自己计算一下它会变公斤去除以这个秒的平方。来，各位，这个弹力常数的单位呢叫做牛顿除以公尺，每单位长度伸长所需要的力牛顿呢又叫做 ma 所以它叫公斤乘上每秒几公尺，除掉公尺以后变成公斤除以秒平方。好，所以呢，这个 k 呢，它的因次式就是 m 的1次方，时间的负2次方。来，各位，这些是什么呀？这些是我们现在一开始要先做的一个小小的基本的分析来，接下来呢，他说速度叫什么呢？速度好，我们希望写成叫做质量的 a 次方长度的 b 次方以及弹力常数的 c 次方。来，各位，这个速度呢，我们只能说叫正比，因为不能写等号，因为有可能是一个中间会有一个没有单位的一个常数比如说1/2啦或者2倍啦之类3/2这都有可能来，各位，所以呢，我们只能说速度呢它会正比于质量的 a 次方这个长度的距离的 b 次方以及弹力常数的 c 次方。那我们刚刚讲，两边如果都取怎么样？都取因次式的话，那左右因次式就一定要相等那这个时候就可以写等号了那速度的话呢，我们要因次式中括号，对不对？好，这个叫做质量的 a 次方。那我们刚刚有分析过这个是距离嘛，对不对？所以是长度的 b 次方。好，弹力常数的话呢是 m乘上怎么样？乘上 t 的负2c 次方的话变 m 的c 次方 t 的负2 c 次方。好，那我们稍微把它整理一下因为这个对于 m 来说的话，这个质量来说的话这个是 mass time。好，来，各位对于 m 来说对于这个质量来说，这个叫 a 这个是 c， 所以这是 a 加 c。长度只有一个，就是 b， 对不对？t 的话呢这个叫做负2 c。那速度本身是 l 乘上 t 的负1，所以我们从这里面的两边比较系数，我们就知道一件事 ，a 加 c， 这边没有 m对，所以 a 加 c 一定是多少？一定是0。好，这个 l 呢，就是多少？就是1。而这个负2/c呢，其实就是多少？就是负1所以呢，我们就知道怎么样？知道这个 c 呢，就等于1/2倒转过来 ，c 等于1/2，b 等于多少 ？b 等于1。好，这个 a 的话呢，应该会等于多少？应该等于负1/2那负1/2的话就根号分之1嘛，对不对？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怎么样？从这个比较系数里面，我们得到 a、b、c 的关系。这个 a、b、c 再带回到第一式我们就可以算出速度呢，它应该正比于什么？正比于这个形式正比于这个形式。
好，所以这个题目呢，稍微有一点怎么样，有一点小小的这个繁琐了哈。你要先把怎么样呢？先把这个基本的单位先把它列出来而且这符号不要看错哈。那有些人可能把 d 当作是密度就是 distance 是距离来，同学，来，接下来呢，这个我们就要怎么样？我们就要看说，这个速度呢，按照题目的要求他希望呢它可以写成叫质量的 a 次方、长度的 b 次方以及弹力长处的 c 次方。好，那我们利用因次分析，两边比较系数，想办法把这个 A、B、C 把它找出来找出来以后，我们就可以怎么样？我们就可以写出这样的形式。好，所以呢，这个题目呢，教授可能认为说它是一个很基本的问题在物理里面，当然了，单位是非常非常基本的问题，所以教授把它摆在第3题计算上可能有一点点小小的繁琐需要花一点时间，不像刚刚这个前面的题目呢，一看马上就知道答案所以我希望你自己呢等一下再练习一次。